来了啊！终于来了，嘿嘿嘿，什么鱼啊？哟吼 ！Hello， 钓友们好啊！哎，今天下午又出来了。0.6 3号秀，哎，还是这个老位置啊！今天在这里再继续钓一下，这个水深也找好了。哦，钓友们守了差不多1个小时，就来了一口。守了1个小时就来了一口啊！感觉这个铅要加，再减一点铅吧。来了，哎呦！好，5点了。忒多了，感觉。先这样钓吧。上鱼！哎，看着就像上鱼。哦呦，什么鱼啊？我去，这么大条黄骨鱼！钓友们，今天上一条这个鱼，这个鱼我就不放了啊。这条黄骨鱼放掉算了，走吧走吧。咦，还不走？